这个比较厚的，我们拿来做背板跟做抽屉底板。那这个宽度的话，我们的木外面这个纹路也跟里面的一样，它从这样直贴过去，贴过来。所以3面，那在贴的时候，我们不可能会裁刚好，我们一定会裁比较多，再来修，因为我们在贴的过程有可能会歪掉。所以这个宽度的话，只要有多0.5公分就够了。多0.5公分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这样子量一下这个，它这个长度目前是宽度是38，所以才39就够了。你可以多了，可以多以后修掉了所以这个部分记住一下。有没有同学要记录一下？我这边是有记录了那你们要记录的话也可以，要记录的话个人记录一下这是39就够了。然后这个长度的话是60.5。现在目前的话是59.8，所以我们裁60.5就够了。好，那木皮的话，你的纹路如果想要对，你就必须先裁这一块，再裁这一块，然后再裁这一块，它的纹路就能够从这边这样子对过来。可是它贴的顺序是左右这两边先贴，左右先贴，然后再贴上面这一块。所以我们在裁的时候，如果说这一块先裁，然后这一块先预留了以后，然后再来贴这一块，它纹路就会对。那一般的话它如果比较不讲究的，就是说这两块先贴，然后这边先贴，那纹路可能就不会对。它可能就是裁的时候没有注意到这个顺序，它可能纹路就不对。那这是一个然后好了以后，这边的话我们贴皮，我们是贴这同样颜色的科技皮。那这个的话是贴直纹，都是跟着我们的木纹走。木皮在贴的时候，这个科技皮在贴的时候多2 mm 就好，多太多不好修了。那贴这个木板的时候要用强力胶，不稀释。贴皮的话要记得稀释1:1到1:2。稀释强力胶稀释以后，强力胶加那个溶剂或是叫做甲粉，加了以后溶剂稀释了以后涂在上面。因为这种皮它都是有自粘性的，就跟贴纸一样，撕开就可以贴。所以我们今天的动作是主要先把这个先做起来。这样子好，那这个的话就有2个同学代表裁就好了。班长你在忙吗？这是木纹是这边要。这边木纹是这样子直的，那这边是这样子直的，那这底下是直的，都是直的。上面这边如果有一条也是直的。那接缝一定是一样接在这原来的接缝。那这边的话比较不一样，这里的接缝的话，做装潢的习惯是这一块贴过来，它的接缝会是在这里，因为这里的接缝会比较短。如果是做家具，它这一条会切下去，然后从这边接，它的接缝会比较长。那是跟他们的机器有关，他们机器那个是贴的时候，这板材的板边就顺便贴，所以它组装起来会是这样子。因为它这一块当同时贴。但装潢是在现场现贴的，所以它可以选择这样子切。它当然也可以这样子贴的，但是一般都是这样子贴。老师，我们刚才切有多，我们可以从这边直接这样。折不过来，折不过来，这样可以啊，折不过来，这样子没有问题嘛那我们就2个同学来代表裁一下班长。老师有个问题所以这些小的尺寸也是都要自己先裁好。这个皮等一下你们要自己切我现在要先教你们贴这个的话，然后我们再多余的时间再来裁这个皮，我再告诉你们怎么裁，好不好？可以那还有没有其他问题？这个如果先修倒角远一点，那直接贴过来，这样可行吗？这个板子是硬的，你怎么折得过来？这板子这么硬你怎么可能折得过来？不可能不可能这不是贴皮对，不是贴皮，是贴板子。贴板子为什么要贴板子？因为板子的话你像你有钉子的孔，你直接贴覆盖上去的话，它不会失败，它也不用补。它早期的话没有的话都是贴薄的，那贴薄你这个土要补到非常平了，没有平的话，你只要一贴的话，以后这边就失败了。要不然就是先磨过吗？对，要稍微磨一下，这样知道吗？以往有那种，如果说你要整个贴过去，那是塑胶类的皮，但是现在塑胶类那个皮很容易失败，这种现在都改用这种做法，它失败率才会减少。那老师，你说贴皮已经有4年了，还
还是会加稀释的强力胶？要稀释贴了才会漂亮。所以也不是只有靠它自粘的。不是，你靠自粘的话，贴的话哈，有了现在有很多的职场哈，就是为了赶工就少了这个动作，然后就直接贴的。那贴了你这个业主的话，他这个很快，他这个剥落，对，还跳啊，还跳开啊。所以但是你如果说那个强力胶稀释了以后涂上去，然后等干的时候，它很快就干，你只要稀释很快就干，然后就立刻贴，那它这个非常的牢，不会掉，用个10年也不会掉。老师，能不能请教一下？因为我的家具里面有的就是这样跳那这种情形要把它怎么来维修？你可以跳你这样子讲的话，你的想法可能跟我想法可能不一样，因为状况很多，你必须要把照片拍给我来看，我才知道说那是什么材质，喜欢那跳，怎么处理，有没有办法讲？可以肯定是有问题的。好，来，那可以的话，我们就开始来裁。你帮我们裁可以了还有另外一个同学帮忙一下。还比较没有裁够，比较好，没有关系。那我来上胶。那上胶有2种，一个是强力胶，一个是白胶。强力胶的话是2面涂，你要贴的这个要涂，这个要涂。对。现在都是稀释1比1比2。对，强力胶是这样子的你这个板子如果要贴上去，你这2面都要上胶，那等它干了以后才可以贴。刚上去湿湿的，虽然有粘性不能贴，那个贴的会跳开。等30分钟之后。不用30分钟，不用30分钟。溶剂挥发掉。不用30分钟。鞋底要贴强力胶的那个意思是一样。对，那等一下我们裁好要贴之前，我会跟你们讲什么时候可以贴我会跟你们讲。OK。那如果白胶也是2面上？白胶是2面上，白胶在上的话要看什么皮，它有的要一湿一干，有的是要湿的贴，是阴皮而已。对，要看，所以有说你如果说是原木的话，像以前的话那个木皮的话，它是这样子，以前的木皮是这样子涂白胶，要涂得很薄。涂好了以后把皮贴上去，那皮一定不够宽，会重叠从中间裁开，然后把它并起来，那用电熨斗烫过，然后才来修，但是那个要做之前，这个像前置动的这个都要补到很漂亮才行。修皮补皮就对，对了。这个一定要补到很平才能贴。那后来这个技术就渐渐的，因为这就是每一个这样子贴，就渐渐的进步，把它贴在不织布上，把木皮贴在不织布上。不织布的话，以往最早的话是不同色，假设它的皮是黑色，那它的不织布的话很可能是芽色。那一贴上去以后这接缝就看到有芽色，所以后来又进步到说，它那个会是同色，底下的不织布它跟皮是几乎同色，那贴上去以后就比较不明显。是这样，那个时候贴的，那个时候你要贴不织布的话就要看强力胶的部分是2面上胶，如果是贴白胶的话，就是先把木皮这边先涂白胶，涂很薄，涂到怎样放得到，等它晾干，完全干了以后它变是透明的，它不会沾手。然后这一边的话要贴了这边的话，然后再来上白胶，上好了以后就把它贴上去，用推皮刀推好以后就立刻修掉。我们现在的考照的证照的考试里面还有，现在目前还有像这个东西但是因为你们没有考照，所以你们也可能也用不到。现在跟你们讲我没有办法当场示范，你们听了也不容易懂。那这2个工法，那个强力胶的工法跟白胶的工法，这2个在晶石上就是耐用度的部分。耐用度的部分耐用度的部分，如果是贴小面积的没有差，贴大面积的一定要白胶。白胶比较好。白胶它不会鼓起来，不会脱落因为白胶是水性的嘛，所以在施工过程中反而是比较健康。不是，最主要是你强力胶会跟那个，你只要是贴皮类的，你做好的时候一定要上漆。
木皮类一定上漆。那它上漆的话，有很多的几率都是使用油漆里面要用喷漆。那喷漆的话，它会加香蕉水。香蕉水的话，它会把那个如果是强力胶类，它会把它溶解，这就补起来。本来有病，啊，那打变泡泡泡泡，开始泡泡，插喷落去，规拢压起来。啊，但是白胶的话干掉以后，因为它跟那个香蕉水是不相容的，所以它就没有那个问题。香蕉水不会影响到白胶的。不会。啊，但是你如果你没有贴平，也无解了。你一旦没有贴平，你那个油漆好了，你发现说也破开，无解。白胶没有办法救啊。哦，那是差别了。啊，没有学到，没有用到，先不要学那么多了。就这样子磨。它原来是比较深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它比较深。我们现在把它磨浅一点。你说那个锯齿算比较深。对，我们把那锯齿那个磨浅一点，磨到大概0.3就够了。剩下0.3。啊，大概它那个沙子比较细，它那个一年来几了，比较薄，比较然后让胶比较好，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哈。来，那等一下自己磨，我先啊。那个看这个哈，这都14号，哦，这没有确定说哪一个的哈。然后这个有打勾有没有？打勾有没有打勾？这个有打勾，哦，打勾的我们一律朝前面。这个柜子这边是前面，那边是后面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这样子看哈，来，这个这样子，啊，这个打勾，如果是在前面。那如果这样子没有纹路没有对到也没有关系的，哦，这个最主要哈，没有对到没关系。但是我们如果能够对到，就尽量跟它对到，看到没有？这边的纹路有对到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来，那这边呢？哦，所以打勾是为了对纹路。对，打勾是为了对，所以这边的纹路也有对到，有没有看到？OK。好，那我们在贴的时候哈，这一块就先留着，那涂胶先涂两边。好，那等一下要贴的时候注意一下哈。那这个在贴的时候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尽量靠后面，修前面就好。哦，来，好，那我上一次教给你们看哈。所以记得哈，打勾的是在前面哈。对，打勾的在前面，这样子放着。来，这样一块。这个边边如果有这个，都稍微磨一下哈。来，对啊，是这个很好，沙子磨得下来。来，哦，这个沙子很粗。哦，这样子把它磨掉，这个把它磨掉。所以用40的可以。40的太粗了。太粗了。太粗。我那边有。这个太粗。我那边有大一点的。好，没有关系，就这样子了哈。好，那可以了。这个胶在倒的时候，我们记得倒在中间，那一次不要倒太多。你倒太多的话，等一下那个就很麻烦，不够我们再补胶就好了。那在刮的部分是从我们胶倒在中间，这个从板子它有4边，从外边刮出来，知道吗？好，你注意看我这个动作哈，刮的时候从外边刮出来，你不要直线这样子刮，一刮胶就掉下去。那你一次倒太多，一刮它也掉下去。好，来，所以我看你们看一下啊。家里如果说有那板子跳开，用强力胶就可以用哈。但是你来这边上课，你就是要自己会用啊。我们一次不要倒太多，不用倒太多，不够再倒就好了，所以这样子看哈，这个一定要突出边，你看了哈，你如果是这样子，那一刮下去它不就粘到这里了？好，所以我们在刮的时候，你要刮了这2边，那么你就把这个刮出来，
看到没有？一次不要刮那么多哈，刮，你看，那你这样刮出来，它还不会掉，还要好几秒才会掉。那刮的时候哈，不要太平，而且只刮单面。我们只刮单面，我不是炒菜这样子两面，不是哦，只刮单面。好，那煎的一般都是朝这边，有没有用左手的？没有嘛哈，都用右手。那用右手就是这样子刮，看到没有？一旦刮过去了以后，这里已经确定有上到胶，就不要重复的刮。你重复刮，这里就会一直积，会积很多胶。哦，所以我们刮过去就好，这样子，看到？啊，然后这样子把它刮过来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子啊，然后把它转过来，啊，重复这样刚才的动作，这样子刮。啊，这个刮的时候不要太过于平了，稍微高一点，啊，稍微高一点。好，这样子。那多余的胶两个方式，一个是收到那里面去，那另外一个就是要把它放在这里，因为我们继续刮，所以才会是先刮这个，再刮这个，不然你这个一刮到一方就是粘住了啊，哦，这样子。这样子，那就放在旁边晾干。这种天气它很快就会干，干到什么程度？干到它不会粘手。现在在摸是会粘手，对不对？干到它不会粘手就可以贴了。所以这个的话跟天气潮湿度、干燥度有关系。但是我跟你讲说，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它不会粘手，那时候就是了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夏天天气热的时候，这里会比较容易干，比较快。啊，下雨天如果下雨天很潮湿，那就不要用。你刮了以后，它上面会结成水珠，那你怎么贴你就不老，那会老，那只是表面的，那很快就脱落了。哦，下大雨很潮湿的天气就不要用。啊？就不要做这个动作。就不要做，你刮墙一胶，它上面会结成水珠啊。哦，那这个是这没有人的嘛？那好，那我先放在旁边。好，然后我继续刮这个。这个要做之前呢，你这个前置动作都要好，可以，就是钉子要平或是略凹，哦，所以我们当初讲的时候是要略凹。那这个不平的部分都全部要先把它处理平才可以，不然你没有平，你贴上去它就是一样不平。哦，就这样，反正这个动作这样子刮。哦，那你柜子哦，你转得过去你就转过去。哦。你不方便转，那么你就是把它转向过来，这个转向过来一样可以用哈、哦。看到没有？哦，这样子。好了。那么这个好了以后，就先跟它放着，然后我们再继续继续下一个动作。下一个动作就是先涂这一面，这个就好了，就放着哈。再来放这边，这边一样要突出哦，你不要把人家桌子弄到很多强力胶了。这边碰到很多强力胶就被骂死了。然后老师说严禁烟火就是现在，不然这个会爆炸。啊？我说这个气会爆炸。这个我们教室里面千万记住，绝对不能有火气。你要抽烟的，你一定要抽烟，那么请你到那外面去，绝对不能在教室里了。哦，这个东西的话，我在这里刮的时候，你在这里火一点，它就燃起来。不用这么靠近了，火一点它就燃起来，整个燃起来火势很大。这是属于有机溶剂，绝对不能够抽烟点火。哦，我们木工班很忌火，哦，绝对不行啊！所以教室里面绝对不能有抽烟打火的行为啊，特别的注意。那还有在使用这个的时候，它的空气要流通，因为这里面含有那个有机溶剂在。你如果说空气不流通的话，在里面会产生中毒的现象。啊，像我们这样子不会啊，因为是在密闭的空间里面绝对不能用。啊，在密闭的空间里面施作一定要有抽风的动作，抽出去才行。
一定要抽风换气进来那个动作才行，绝对不能在密闭空间。这甲苯中毒的话，它会这样，那感觉你走路轻飘飘的，所以为什么要吸强力胶？就是这样。吸强力胶就是这样啊，你走路会轻飘飘的啊，那个很舒服啊。但是等到你很舒服的时候，等到你发现好像不对的时候，你走不出去了。你头脑也在想着要走出去，可是你脚不会动的了，他已经走不出去了。那些一旦躺下去，如果没有人救，就活不了，知道吗？哦，如果是很高浓度的中毒啊，会这样啊，所以啊，我们在使用这个的话，空气通风一定要好。用什么？生肖万一有枪，另外有火苗。不行。只要是用这种有机溶剂类的，像你要喷漆也不行啊。喷漆啊，那个它都是属于那种有机溶剂的那都不行。有机溶剂就跟汽油一样，它很容易就烧起来。这个稍微抬高这样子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么这边就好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就把它放着，一样放着晾干。好，那这一边的话，它已经有所以第一面这样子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还没有干。它这个还没有干，但是已经不粘手了。这个已经不粘手了，很快嘛来。所以这样还不行。它已经不粘手了，那就可以。就是胶不会到手上这样子。不会。那所以这个的话有没有？这个的话是在这里。在前面。在前。那后面的部分平就好了。那不好的部分我们就把它修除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子。有没有看到？然后拿那个铁锤垫一下，铁锤垫个木板来敲一下，铁锤。垫一块那个不用的板子，就是加压的部分来。好，拿一块不用的板子就可以这样子把它敲一敲。用推皮刀，我们有没有推皮刀？没有。好，没有也没关系，没有这个这样轻轻的敲就好了。把它敲就可以了。然后就反向过来。来，那这边就继续上胶了。你等一下你们那个要记得做记号，如果没有做记号，就会变成是示范错误啊。示范错误的话，它贴起来纹路不对，但是纹路不对也没有关系了，没有那么严重。这个刮这个胶，就是家里如果要贴塑胶地砖它也是这样子刮贴塑胶地砖的话，你们有看过那些塑胶地砖，它就是这样有没有？它就是这样子刮。好，那这个这样子就好了。如果贴错的话你这纹路会不对啊。我们来错误示范一下。它这个刚来是朝这一边，那这个是朝这一边。这个做记号，你要自己记得做记号。你如果说把这一块拿到这边来贴，那它纹路就不对了。所以你要做记号之前，你自己记一下，左边你就写左边，右边就写右边，上面就写上面。那这样子来贴，它才不会对，才不会错。所以听得懂这一块你如果把它拿过来这一边贴。一样是虽然是一样是朝前面，可是它纹路不会对，要知道吧？它没有对，事实上没有关系。但是你想要对的人，你就做一下记号。那这边有吗？
这边有对嘛？啊，有没有？它这白色，你看这白色这地方都有对。哦，你只要拿错放贴错边，它就不对，不对看起来也不会怎样了。哦，那这样知道吗？那知道就继续上胶，继续上胶。等一下这个好了以后，我会修给各位看。因为现在有上了胶，我不能修了。这边这块呢？还没有干枯吗？好来，没有关系。来，这个还不能贴，这很湿，这不能贴啊。来，那对这个还很湿，不能贴。那要让它干一点的话，快一点干一点，用扇的，不要用电风扇吹。哦，你用电风扇吹的话，它不行啊。脚会被吹起来，会有波浪那种。不是，吹了以后它比较对。所以用扇的，用扇的就可以了哈。扇的它也很快，你看它扇的它也很快。然后这个也是一样，好起来。这样子贴了。然后准备那个修边机关、修边刀，就可以贴了，就可以拿来修哦。这个胶要放离开啊，不要再一修，等一下整个全部那木屑来，我们为了修边机那个都是好，来。有没有这边刀？有嘛哈？好。这种现象的，一块掉下来，现在都掉下来。因为老师要上课。这个不能这样子，不会就当场就丢脸了。这样我们学的比较多。对，我们就会学到。对啊，不对交节，老师专门那我也不会。就配合翘起来。不对交节的话，你们里面然后万一丢脸的话就很难看。不会，我们怎么可能？这个多教的要收费啊。等一下这个烤出来，那这样子啊，尽量再手进去，它因为到时候刮才会打开。有什么那个因为是棉多余的胶所以比较用力的。也没有好，然后它这样不好哦，这个要把它翻开。慢慢对，等它干再压回去就好了，这样知道吗？这个就等它干再压回去。收1000块就好。无价，没有价可以算。收1000块就好。我们就不弄一些等它干再压回去就好了哈。插电之前插电之前一定要在关的状态。状态，像它这个它有的是写着 off， 写着 on， 不一定一定要在关的状态。你如果是在开的状态，一插电，那不就启动了，所以是不行的，一定要在关的状态。那另外这个的话，这一种牌子的，它就是调在5.5的地方，中心点是5.5的地方，你不要调到6，调到6的话震动很太大，我们就往下太慢的话也不好，它转速太慢。不好，所以我们这个基本上它这种转速要快，修木头的东西转速要快，所以调在5.5的地方，中心点这里有没有看到哈？然后再来是调它的高度，它的高度要调在这个地方。我们这个的话，它这个板子你们往下看，它板子通常有的板子它这边会有缝，那我们万一修到缝，那它就凹陷了，所以我们的培林这个地方叫做培林，会转动这个地方叫培林。这个培林的话，要靠在这底下这层板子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要靠在这层板子这里，它修起来就比较没有问题。像有的这个凹洞锁得太深，那培林如果刚好是你调在这个位置，一修它跟着凹下去。所以你只要是修在这里的话，它不会去修到这个。那个这个太凸了，有点凸出来就不行，那刀子会修到，所以这个太凸不行，这个要定再锁进去一点。要锁进去，这个要把它拿起子来把它锁进去，拿那个电动起子把它锁进去一点。有没有电动起子？有。来，
再把它锁进去一点，可以凹进去，不能凸的，这不凸。这个如果锁的不够进去，修边刀一修到这个，那这刀就报销了。好，谢谢。那这样可以。我从这边开始修，基本上我们在修的话，尽量从横纹做起点，不要做从直纹起点。你看我如果从这边是直纹的起点，这边这样子修，养成了一个习惯这如果是实木，这个夹板类比较不会。实木的话你如果错误，它就整这里裂掉。来看我从直纹这里开始修，起点开始修过来，它的结束点在横纹，它这里就裂掉。夹板类比较不会，如果是实木，它就从这里裂掉。但是我们如果起点从这边开始，横纹这边开始这样子修到最后它的结束点在直纹，那就不会，这样知道吗？所以以后你们如果有做到那种直纹的，要特别的注意，养成的习惯就好。所以我从这边开始修，你注意看我的高度是调在这里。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那你这个要平有没有看到？它的高度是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它的撇点是在这里，不能够不能下降不能高不能低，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先以上。太松，看不是。好了，这边一再放的时候朝这样子放，不要朝自己，因为它还在转动。你关掉它还在转动，有没有看到？它就修起来是这样。那这边的话，你们看，这里凹陷下去，所以它修到的时候就跟着凹陷下去，看到没有？有没有看到？因为它这里凹陷，那这边没有凹陷，等它修出来它就是直角。这边会有，所以同样的你在修的时候也要注意到这种情况。好，来，那来班长来修一下，看从这个起点修过去。这边修。对。那手来，手可以压在这个地方，它会比较稳。我们这样子握不稳，对不对？握在这里，这两个手指在这里会更稳。这里。对，你开线了再往前修。你要修到尽头，所以你再稍微控制要停一下。到哪里有手，你就要稍微注意一下。我不知道，我有一个。
这个这头螺丝这个是松，这用不到。用不到了，因为我刚刚一直在转，不好，来，那看一下，那这边修，这边修好了，它是不是有这个圆角？这个圆角没办法用，我们就用美工刀来把它修一下。这个地方用美工刀把它修，美工刀把它修成直角。来，谁有美工刀？好，来这里有，来，这个刀片也可以哈。修的时候就是这样，没关系吗？啊，安全。来，那这个两边修，这样子，这边修一次，这里修一次，修个几次它就没了，它就没了。哦，美工刀也可以的哈，因为我那个皮哦没有办法去凹这种圆形嘛，这样子有没有看到？就是这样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就把它修一下。这样子可以吗？可以了哈。然后好了以后哈，我们确定好了以后，我们再来就涂上面这一块，涂上面这一块。那这一块也是同样的动作。这一块也是同样的动作，那但是这个记得朝前嘛啊，所以要贴的时候你要自己再对啊。那是我们先上胶，上胶完就贴这一块。来，那班长，因为是这个你来上。哦，这个凸出来一点，自己倒一点。哎，这个那个就不用了，就直接倒一点肉就好了。直接倒，直接倒一点。好，那就完了。我。刮出去，要刮出去，也不用怕，直接刮出去。胶你刮的有点多，你刮差不多一半就好，对。用力要往下压，然后刮出去，就可以转啊。你如果不会，你就可以转。沾到是不是？有啊。你这个板子是可以转的。对，这边磨一下，这边磨一下。这个不能够突出，这个突出就会去沾到。其他人如果会的，那就比一比，然后就上胶了。